作为江城光明中心医院妇科唯一不唯二的妇科医生，段浪对于自己所面临的处境十分不满。明明自己拥有不俗的独家医学知识，有才华，却无法施展。然而君子翻身十年，不过一会儿，过一会儿就好了。且看我们的大帅哥如何在医学江湖上独揽风骚吧。欢迎收听妇科专家，切记点击订阅，并且点赞，打开小铃铛。317集，两个人进了办公室，又旁若无人的腻歪了一阵儿。那个小男人这才从狐狸那儿分开，看向了坐在旁边故意无视的段浪。姐，这小子什么人呢？刚才我来急着要见你，结果他死活不让，扭了我的胳膊把我推出去，说什么要先汇报你一声。我呸！就凭咱俩这关系，还用他来做事儿？我看他是狗拿耗子，多管闲事儿。狐狸一看，急忙的安抚：“哎呀，宝贝不要生气，他是我私人医生兼助理，刚才挡住你也是他的工作职责，不用太在意，他也是为了我好。”段浪在旁边一听，心里这才算有点舒坦，这个狐狸还算是有点良心。切，就这模样还私人医生呢？我最早以为是什么难民营出来的呢，长得一副旧社会的嘴脸。这小男人说话越发的刻薄起来，狐狸一听开始憋着笑。算了算了，你还是别和他过不去了，咱们赶紧去我办公室里坐着，好好的聊聊。这么长时间不见你啊，我有好多话要和你说呢。我也有好多话要和姐你说呢，咱们快点进去吧。说着，这小男人伸出手来，搀着狐狸向里面走去，临了还不忘回头狠狠地瞪了段浪一眼，那小眼神不知道在心里骂什么呢。段浪无奈地看着这对奇葩的鸳鸯走进了董事长的办公室，然后紧紧地关上了门。外边的这两个男人面面相觑，互相看了一眼，都是无奈地摇了摇头。自此以后啊，这亚博集团的办公楼里就又多了一个八卦的话题了。董事长的小男朋友从国外回来了，并且已经和他们的董事长重修旧好，已经在准备谈婚论嫁了。段浪呆着的秘书室里也经常会出现那个小男人的身影，并且自此以后，人家无需什么通报了，就可以大摇大摆地进到董事长的办公室。段浪对此有些憋气儿啊，心想着什么时候再给这小子一点厉害尝尝，让他知道一下自己的厉害。可是后来他慢慢地发现，自从这个小男人在这里出现之后，狐狸的精神状况可是比以前好了很多了，整个人每天的脸上都是神采飞扬的。不，这难道就是爱情的滋润？段浪翻着眼睛想着，这对奇葩也真够让他刮目相看的了。随着两个人的越来越多的亲密接触，公司里也逐渐传出了胡董事长马上就要好事将近，双喜临门的消息。整个的办公大楼里好像都在议论，连段浪来到11楼美女们中间的时候，也被问及到了董事长是不是要下架这件事儿。段浪当然不好瞎猜测呀，只好说这件事儿董事长可是没有对他说起过，含糊着就打哈哈过去。这时候，一个长着圆圆的小脸的小姑娘笑着问段浪：“段哲理，你要是说什么都不清楚，我可是什么都不信啊！你整天在董事长的身边，他有什么动向，你能一点不清楚？是不是故意不想和我说呀？”“对呀对呀，段哲理，你就算不说这个，你说一下咱们董事长那个小男朋友长什么样也好啊，我们都好奇死了。”一个穿着绿色衣服的美女说道。“嗨，不就是一个18、19岁的年轻小男人吗？长得是挺好看的，其他倒没什么好说的。”段浪无奈地说道。“啊，18、19岁啊，我还以为20出头了呢。我们董事长今年30好几，快40了吧，真是胃口好啊。
能长得这么小的。美女们开始偷偷的笑着打趣，正说笑呢，忽然一个黑灰色的身影出现在了大家的跟前，众人一下子就静了下来。老巫婆来了。段浪看到这老巫婆吴芳向着自己走过来，知道这次又要看她那张僵尸脸，不由得就蹙了眉头。段助理，你这个时间不在你的办公室，时不时的来我们质检科，你不觉得很不合适吗？这老巫婆的声音冷冷的，段浪眨了眨眼。哎，我说吴科长，你这话就不对了，我是董事长的助理啊，我当然要了解整个公司科室的情况，对不对？最最重点的就是你们质检科，这可是一个公司的重要关口，我多关注一下还是很有必要的。再说了，那董事长也是要求我多走走，多看看，熟悉公司的情况，所以说我去哪儿都很合适，这个你就不要操心了。众美女听了都是偷偷的在老巫婆的后边冲着段浪伸出了大拇指来。哼，你可以去各个地方了解情况，可是你不能打扰到别人工作吧。你看看，只要你来我们这里，这些个小姑娘们就不能安心的工作了，这样很不好。啥？我有这么大魅力吗？我吴科长，谢谢你这么看得起我，不过我和这些美女们只是逗逗嘴皮子，他们手里的工作可没停下吧？哼，那也不行，这样不成体统，让人看见这是什么样子。段浪正想再怼他两句呢，不想这时候口袋里的手机响了，拿出来一看是王秘书的。王秘书在电话里说让他回去，有事要找他。段浪不好再说什么，这才从11楼下来。不过在走出质检科的时候，段浪又感觉到了那一束冷冷的目光了，这目光让段浪很不舒服。等段浪快回到秘书办公室的时候，却和王主任还有供应科的老赖走了一个对头。王主任喜上眉梢，老赖则是满脸悲愤。段浪一愣啊，那这两个冤家这是又杠上了。进了办公室，王秘书一看到段浪回来，急忙走过来。哎呀，段助理，你怎么才回来？出大事了。啊，什么大事？哎呀，刚才王主任拉着赖科长来董事长这告状，说是最近的原材料价格不仅超标了不少，而且还被投诉质量不够，给公司造成了不小的损失呢。可是赖科长呢，只承认市场上现在原材料价格飞涨，是超标了，但是不承认采购来的原材料质量有问题，于是就在这里吵吵起来。结果赖科长一个没忍住，和王主任争执时，把董事长桌上的一个摆饰给摔了。董事长大怒，这不立刻就要把这赖科长就地免职了。啊，还有这事儿啊？可不嘛，董事长这会儿可能在里面生气呢，我怕出什么意外啊，所以把你叫回来。段浪听了感激地拍了拍王秘书的肩膀。哎呀，王秘书啊，谢谢你，你做得对，你做得对， 我赶紧进去看看去啊。说着段浪快步走进了狐狸的办公室。进了办公室，段浪急忙看向了坐在办公桌后面的狐狸。这时候狐狸正斜靠在椅背上，两眼微闭，眉头紧锁，看样子这情绪很不好。生气了？哎，可千万别动胎气啊，来，我给你试试脉。段浪说着走向了狐狸。狐狸这时候却摇了摇头。别担心，我没事，不是真的生气。段浪的心里一顿，生气还分真假呀？不过现在也不好再问，见狐狸还算是情绪稳定，也没有强求，只是默默地在旁边的沙发上坐下来。你是不是想要劝我不要免了赖科长的职啊？段浪没有说话。怎么了？为什么不回答？其实呢，自从我知道你对他们两个之间的事儿心里早就有数开始，我就不想再说什么了。你在管理上有一套自己的办法，有深层次的考虑，我觉得你不是那种一激动就会乱下决策的人。所以呢，你这次之所以这么做，一定是有你自己的打算。我劝个什么劲儿啊，慢慢的看结果就行了。狐狸听他这么一说笑了。段浪，
你果然是了解我。还有，你果然玲珑剔透。这样看来，你不仅能做个医术高明的好医生，你也很可能成为一个出类拔萃的管理人员呢。段浪一听，这心里欢喜啊。哎，你这话我爱听，我段浪就是一个文武全能的大大的人才啊。我呸，说你胖你还喘上了。看狐狸确实没什么事儿，段浪这才放心的从他的办公室走出来。王秘书看到急忙凑到跟前，关切的打听情况。哎，段助理怎么样怎么样啊，董事长没事吧？啊，这董事长很生气啊。被两个人这么一闹，那特别是被那个混蛋老赖气的，差点保不住胎了，那这老赖活该撤了他。段浪故意的表现得愤愤不平。王秘书的神情有点惋惜。哎呀，依我看呐，这个赖科长除了脾气有点大，其实其他的都挺好的。哎呀，可惜呀。哼，没什么可惜的，除了他又不是没有能人了。大江后浪推前浪，英雄辈出，另选一个更出色的人很容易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他们科那个黄副科长，我看着就很不错嘛。啊，他怎么，你觉得他不合适？这王秘书是个资深秘书了，在这种敏感的岗位上说话做事儿，那总是八面玲珑，是极小心的。听到段浪问他这话，当然不肯贸然地说出自己的想法。不是，我有什么想法不重要，关键是董事长怎么想。在我看来啊，董事长已经有这个打算了。再看王秘书的嘴角微微地抽搐了一下，便不再说什么，开始忙自己手头的事情。供应科的科长老赖由于暴脾气大闹董事长办公室，差点害得董事长流产的事儿，在公司的总部就疯传了起来。有人惋惜，有人欢喜，更多的是抱着看热闹的心态静观事情的发展。可是奇怪的是，虽然狐狸在办公室大发脾气说把赖科长给撤了，但是毕竟没有在会上正式宣布，人事科也没有通知，这事情就这么拖了下来。这下子有人沉不住气了，首先是老赖的死对头行政科的王主任，这几天就像那热锅上的蚂蚁一般急得直转悠。本来事情就已经成了定局了，狐狸都亲口说撤了，可为什么这好几天都过去了还是没有一点动静呢？不是反悔了吧？还想着给那个老赖一个改邪归正的机会？王主任有太多的不确定，他现在也只有着急的份儿。这要是按照以前段浪没有在狐狸的面前没揭发他的情况的时候，他早就无所顾忌的去狐狸的面前煽风点火了。但是现在不行，这个时候自己表现得越着急，狐狸就会越怀疑他的动机，自己越是上赶着去说，也许更加的可能功亏一篑呀。所以说他现在只有压住自己内心的巨大渴望，等待着狐狸自己做出决定。可是这样的日子，这也太折磨人了。这件事儿不是王主任着急，还有一个人比王主任的反应更大，那就是狐狸肚子里孩子的小爹，狐狸的那个堂堂。时常出现在狐狸办公室的这个小男友，这几天没出现，段浪他们还正奇怪呢。可巧人家今天回来了，在听说了狐狸差点被气得流产的事情以后，他的这个小男朋友简直跟气疯了似的，极力要求狐狸把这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老赖给开掉，说要是狐狸不处理这个人，他就要亲自去会会他，和他来一场生死之战。狐狸当然不会让他去用这种强了，所以无奈地笑着答应一定给老赖处罚。这小男友这才平静下来，并催促着问狐狸他们两个什么时候结婚，这孩子可还有几个月就要出生了，总不能没有一个名正言顺的爹吧。狐狸听了当然也觉得很高兴啊，笑着安慰他的小男友说，这件事儿让他好好的想想，以后尽快的提上议程。
小男友听罢狐狸的说法，暂且算是放了心了。两个人又腻歪了一阵，小男友这才姗姗离去。段浪看着这个小男人渐行渐远的背影，偷偷的呸了一声，妈，这货怎么看怎么不像个好人，就知道用自己的色相迷惑狐狸。可人家两个人一个周瑜一个黄盖，愿打愿挨，他也是没办法。但是作为狐狸的蓝颜知己，段浪觉得还是有义务提醒一下被所谓的爱情迷昏了头的朋友。一番的苦口婆心引经据典，结果不论段浪怎么旁敲侧击婉言相劝，狐狸都是一副笑眯眯的模样听着，最后还来了一句，我就是离不开我的堂堂，你这，哎呦，哎，我这子宫又疼了，一蹦一蹦的。第318集，这个狐狸简直就是一个色癌晚期啊，无可救药啊。两天以后，董事长狐狸终于在会上宣布正式免去供应科现任科长老赖的职务。老赖虽然依旧留在了供应科，但是只能做一个普通的科员。另外狐狸还宣布了让供应科的黄副科长暂时代理供应科科长职务，行使科长的一切职权，在考核通过以后再正式转正。这消息一出，又引起了各科室的一场大讨论了。哎，董长这什么意思啊？让老赖还留在供应科，小黄还暂时代理，这个做法以前还从来没听说过，不就一个科长吗？升了就升了，还用得着代理吗？不知道的以为是政府官员呢，你说。哎，也许是咱们董事长考虑到黄科长还年轻，需要多考察一阵呢。哎呀，反正我觉得这老赖挺惨的，都被免了职了，还和自己以前的手下一块儿工作，以前的属下成了自己领导，这让他情何以堪呢？对啊，董事长这是不是在变相的逼着老赖辞职啊？嗯，大有可能，太有可能了。就在大家纷纷的猜测老赖会不会因为这个愤然离职的时候，老赖的行动却给大家了一个意外。这个老赖竟然看不出一点难堪的意思，照旧是该上班上班，该干活干活，并没有表现出有多少不满来，这就让众人都有点意想不到，随即对老赖的心胸是纷纷的赞叹不已啊。但是老赖的这种大度却并没有给他带来多少转机，从副科长的位置上上升成暂时这一把手的小黄，慢慢的开始露出了他的真实性情了。供应科的人慢慢的发现，以前那个谦虚谨慎话也不多的黄科长他变了，除了在科里表现的比较独裁霸道之外，对老赖的态度也有了一个巨大的转变。以前的黄副科长可以说是原科长老赖的一个小跟班，有令必行，有禁必止，老赖怎么说他就会怎么做，从来就没有忤逆的意思。现在这形势变了，原来的属下成了领导，黄科长的控制欲便越发的显露出来，不仅从来不给自己老领导留什么面子，有时候还故意的在同事面前给老赖的难堪，这就让供应科的众人都看得大跌眼镜啊，知道是原来的上下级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原来是仇人，水火不相容呢。老赖因为这个气得病了几回，都在大家以为这次老赖肯定是要辞职不干了，可是过了一天，老赖竟然又咬牙来上班了。供应科的人看在眼里，痛在心里，都在替老领导不值啊，却也敢怒不敢言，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在背后偷偷的议论。慢慢的，这些东西也传到了段浪的耳朵里。段浪当然替老赖觉得有些不值，可是狐狸现在好像根本就不关心这个，他现在准备操心自己的婚礼还来不及呢。现在已经三十好几的狐狸，搁不住自己的那个堂堂小男友的再三纠缠，也是看到自己的产期不远，
想要一个正儿八经的组建一个家庭，因此才在那秀气的小男友的一番甜言蜜语之后，终于答应了在合适的时间举行他们的婚礼。一听到狐狸答应了结婚，这糖糖竟然大叫大笑着跳了起来，抱着自己未来的大媳妇儿就是一阵猛啃呢，让站在旁边正给狐狸准备安胎药的段浪没来由的就感觉一阵恶心。这小男友马上就要得到一个聚宝盆了，高兴那是难免的，但是表现得这么露骨，就看出这个小子还是太年轻了，不懂得不露声色是什么意思。对于段浪的这个说法，作为当事人的狐狸却不这么认为，人家小男友这么欣喜若狂，也许是因为真的想跟自己在一起，跟自己的孩子在一起呢。我对此这段浪表示无语了。渐渐的，段浪就发现这阵子公司里的人都在忙着，狐狸在忙着准备自己的婚礼，王主任忙着再次对供应科的考核，供应科呢，新官上任的黄科长正在忙着调整采购销的方向和方案，而楼上的质检科也在忙着新一批药品的检测。可是在这繁忙当中，段浪就感觉到了一种不安，仿佛有什么事情要发生了。虽然只是一种直觉，但是段浪坚定地认为自己的直觉那是非常准的，准得让自己都不得不佩服。心神有点不定的段浪正在办公室里来回踱步，走了一圈又一圈，这一下正在旁边专心处理文件的王秘书有意见了。喂，我说段助理，我请求你安静下来，你老老实实坐着行不行？我要工作的，你这么走来走去，我集中不了精神的。我也不想走啊，可是我就坐不住啊，你说总觉得有什么事儿没做似的，我这心里就不踏实。哼，我知道你怎么做会踏实了，而且还挺愿意的。啊，你知道啊，那你快说呀，我该怎么做呀我。你上11楼啊，那儿风景独好，散散心，心里就踏实了。段浪一听知道是王秘书故意调侃他，便假装生气。你说你这人，我和你说真的呢，你还打趣我。我现在这转圈也转累了，接下来我抠抠我脚丫子啊，这样也能不打扰你。就这么定了。说着段浪就要故伎重演，这下可把王秘书给吓坏了，赶紧过来凑到段浪的跟前陪着笑。段助理，我坚决不敢再打趣你了，你就算饶我一回啊，饶我一回。你要是还愿意在这儿走来走去，那就随你，只是求你可千万别再抠你那脚了，那简直熏死个人呢。啥玩意儿就熏死人？我这脚可好闻了，我跟你说哪有那么厉害呀。你打住，我这还说轻了呢。我这王秘书苦着脸说，两个人正打趣呢，狐狸从他的办公室里突然出来，看到段浪和王秘书两个凑在一块儿，好像争执着什么，便问道，你们两个在讨论什么？看着很有兴趣啊。王秘书一听干笑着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段浪抬脸道，我们在研究那个香水的问题呢，我说喷点好，王秘书却不同意，为这个正商讨着呢。这个有什么可讨论的？闻香识女人，咱们这里是闻香识男人，我看看你们到底要喷什么香味的香水。段浪一听赶紧制止，这个只是有个计划，还没有想好是不是实施呢。那个王秘书啊，你看这韭菜盒子味的香水怎么样啊？不过好像还是蒜香的好。胡总啊，你这要出去啊？对，我要去见一个人。要不你也跟着我去吧，万一我这情绪一激动再有个什么情况那就糟了。好。狐狸在前面走了，段浪马上跟上去。不过临走段浪还不忘和王秘书斗趣儿。王秘书啊，你先等着，你等我回来咱们再讨论要不要来点香水的问题啊。再看着王秘书那嘴撇得快撇到太平洋去了。狐狸带着段浪来到了一个叫做好望角的茶餐厅，这个时候是上班时间，来这里的人并不多，只是稀稀落落的坐着大约8-9个的样子。
由于一路上狐狸没说什么话，只是好像在专心地想什么心事，段浪就并没有打扰他，没有问起狐狸到底要见什么人，所以心里还是有点好奇的。来到了大厅里，清新优雅的布置一下子就吸引了段浪的注意力了，正四处浏览观望，突然一个有些眼熟的身影走进了段浪的视线。哟呵，大美女！段浪有些意外地轻喊了一声。嗯，狐狸听到段浪的惊呼，随着他的视线向一个挨着窗户的位置看了过去，随即脸上的神情就复杂了起来。段浪，你认识他？算是有一面之缘吧。我和赖科长他们有一次吃饭的时候就碰到过这个大美女了。哦，那你们都聊了什么？其实呢，什么都没聊，就认识了一下。哎，对了，她好像是你的亲堂姐啊，对吧？再看狐狸挑了一下嘴角，便不再说话了。显然呢，段浪在和狐狸谈论他这个亲堂姐的时候，那个堂姐也显然看到了他们，轻笑着抬起自己的玉手和狐狸打着招呼，动作是优雅而高贵，看得段浪竟然有了一刻的愣神儿。哎呀，哇塞呀，这气质太好了！哎，美女你好得到不？我可想得到你呢。段浪是满腹感激狐狸这次带他出来和大美女相见呢，正想要向狐狸夸赞几句的时候，却发现这狐狸的脸上透出了一丝冰冷。尾随着狐狸来到堂姐胡灵儿的跟前，这胡灵儿这时候脸上的轻笑早就变成了很温馨了。小丽，好久不见啊，没想到这么多年不见，你都快要做妈妈了。堂姐，你是早来了些日子呀，如果你要晚来四个月的话，我的儿子可能都已经出生了呢。小丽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我不该这时候回来吗？哪儿啊，堂姐，你这个人呢，还是没有改掉以前的性子，就是爱多想。妹妹，我怎么可能不希望你回来呢？你回来对我又没有什么坏处，对不对？两个女人你来我往，似乎是在交流情感，但是一旁的段浪却是听出来丝丝的敌意了。这两个大美妞在搞什么呀？不是姐妹吗？怎么还像是有敌意似的呀？段浪很是不解。在又说了几句寓意深沉的话之后，胡灵儿的目光终于投向了狐狸身边的这个男人。看着有点面熟呢，我们见过吧？啊，对对，我们不久前呢在巴黎之夜餐厅见过，当时的时候是我和赖科长在一块儿。段浪急忙上前和胡灵儿搭话道。对对，你看我整个人记性不好啊，差点都想不起来了呢。段助理是吧？你别见怪啊。哎，哪能呢哪能呢，今天我见到胡小姐可是很激动呢。段浪笑嘻嘻地说着，可是他的话刚说出口，却看到了来自狐狸的那个大大的白眼儿。段浪一怔，马上收起了自己的贱笑，乖乖地坐在了狐狸的身边，心里默默的不满。你见到美女你还不让搭讪呢？你这都啥规矩啊？我老爷们儿不知道吗？三人各自点了一杯喝的时候，狐狸看着胡灵儿说：“堂姐，我听说叔父的股权已经全部转到你的名下了，那么接下来的董事会，表姐就马上要是亚博集团副董事的人选了。妹妹真是替你高兴啊。谢谢妹妹呢，我接下来也是希望和妹妹一块把咱们的亚博集团发展得更好。妹妹不介意我这几天正式来亚博集团上班吧？”什么？你要来亚博上班？狐狸吃了一惊啊，虽然他想过胡灵儿会有这么一个结果，但是没想到来得这么快。看到狐狸吃惊，胡灵儿笑了。小丽，你是不是已经习惯副董事长这个位置一直有名无实？爸爸有病只是挂名，并不能参与公司事务，你是这么独立决策惯了，怎么我作为副董事长要行使权力你就觉得不适应了，对吧？这个怎么可能，堂姐正式来公司参与管理，对亚伯来说是一件大好事儿，
妹妹当然是双手欢迎了。好，只要你真心的欢迎我，我就会不遗余力，把所有的精力全部投放在工作上，一定不会让妹妹失望的。哼，堂姐说笑了，我怎么可能会失望呢？我是知道姐姐的能力的，心里有数。那我先以水代酒，欢迎堂姐归来。谢谢。胡灵儿举杯相碰，两人脸上都浮现出了别有深意的笑来。看到气氛有点诡异，这段浪极力的想要改变这种状态。本来有美女在旁看着，应该是很高兴的一件事，怎么总觉得这么别扭呢？那个胡小姐，我听说你在国外有自己的公司啊，发展的还很不错，你怎么说回来就回来了？是不是故土难离，不忘乡愁啊？段浪极力的想要化解那份别扭。胡灵儿看了看段浪，脸上透出了一丝不屑来。段浪助理对我的事看来还是很有兴趣啊。不错，我是在国外有一家自己的公司，但是那并不代表我就不想在国内发展啊。其实我的内心里对亚伯才是真正的有感情，毕竟是我们老胡家的祖产，一步一步发展起来很不容易，总不能让他在我们这代人手里没落掉啊。